有请嘉宾入夜。大哥，今天去哪？陈凯，来陈凯过大年。今天的主线任务是打卡家业同款鱼灯表演，现场写春联啊，一地的年味啊。给我拍一个3句好不好？给我拍一个视频。谢谢。和顺一门添白福啊！我们的对联成品了。好了，晚上的活动要开始了，马上吃晚饭。有请嘉宾入夜。哇，老大，你看这个场景，绝了！晚上的大戏即将开始啊！这个新春，我们在陈坎邂逅了1000年前的社戏画面，也是微波电视剧《家业》的同款场景。当徽州的鱼灯闪亮在璀璨的烟火之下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徽州不止粉墙黛瓦，还有那感人至深的徽式浪漫。飞机打架了！我的妈呀，这比星星还多！